新股上市前蜜月行情几乎一定都有价差可以赚，为了要抢赚股市的大乐透，你付出多少的手续费却老是杠估吗？今天陈坤仁分析师要来教你内行人的撇步，赚新股价差，竞价拍卖让你胜率更高，赶快跟着我们一起来学赚钱不求神，请锁定今天的股市的炒店。股市的炒店，标股在里面。大家好，我是主持人施伟。今天在节目当中，我们邀请到的是陈坤仁分析师。大仁哥你好。施伟好，各位同学们大家好。大仁哥，嗨嗨，我们要给台股拍拍手，鼓掌。因为你知道吗，上个礼拜五啊，道琼指数呢下跌了900点的时候，我吓坏了，我想说天哪，今天礼拜一该不会一开始就让大家心情不美丽吧，结果今天没有黑色星期一耶，今天台股只是小跌而已哦，所以真的是表现算是相当的强势。好，那这里呢新的变种病毒哦， Omicron 病毒会怎么样的影响到台股以及美股跟甚至全球的股市跟经济呢？我们等会有请大仁哥来跟大家来做分享。我们先来看一下呢今天的主题的部分。好，今天呢讲到了新种的变形病毒 Omicron 闹场，但是台股今天虽然下跌，但季线有撑，而哪一些族群可以趁着下跌赶快买呢？还有陈坤仁分析师要来告诉你，新股申购抽签都杠估的话没有关系，你可以使用竞价拍卖的方式，让你赚到更多的蜜月价差。好，我们来看一下今天的台股的部分。今天台股呢，在一开盘之后，因为受到美股上个礼拜五新种病毒影响大跌的关系，道琼指数是大跌900多点，但今天台股呢，一开盘是下跌了200点，随即买盘就承接进场了。所以今天呢，最终跌幅是收敛的，只下跌了41点，跌幅是 0.2%， 收在了17320。18点。好，看到图面上面的 K 线图呢，你会发现今天呈现了一个十字架、十字形，也就是今天呢是多空交战，势均力敌。而今天呢台股的收盘依旧有季线的支撑，现在呢是在季线之上，希望台股接下来可以有很棒的好表现，成交量则是维持在3182亿。另外看到柜买指数的部分，大盘跌，柜买则是上涨的。柜买呢，今天的涨幅是上涨0.53%，成交量则是维持在1059亿。好，看到这边呢，要来请教一下仁哥了。是，仁哥，这个我们看到台股啊，今天的表现的部分，是不是应该除了给大家鼓鼓掌之外，也帮我们信心喊话一下？我觉得今天台股真的表现超乎我的预期。OK， 好，因为其实最近的行情的话，是在创高到17000点、18000点附近的时候啊，遇到了一个明显的压力。对，那在前几天的时候，其实有一个顺势拉回这样一个动作了。然后呢，在随着这一次的所谓的新型变种病毒的关系，所以让台股破了月线，而且去试图要去做回测季线的这样一个动作。所以我觉得这个行情来说的话，应该都是跌得刚刚好。那为什么说跌得刚刚好？主要原因还是因为每次在创高拉回的过程之中的话，难免因为最近的行情要是成交量是已经不像是上半年那样子有5000-6000亿的大量了，所以在这样的过程里面的话，它都会有一个叫做是拉回，然后像这个量缩之后再能够再去做创高的过程。好，所以随着这一次，我觉得讲的叫做是虽然叫疫情，或虽然叫做是新型变种病毒，可是其实最近跌的叫做是不确定因素。因为其实现在目前看起来状况渐渐厘清了嘛，因为虽然新型变种病毒看起来好像都是轻症为主，那看起来不会是一个太大的问题，所以在不确定的因素厘清之后，那我们现在目前看到的像今天的台股大盘收了一个十字线，甚或是说收了一个下影线，然后守住了季线，长长的下影线哦，但有守住季线。对，那守住季线的话，一般都是说多空分界都还是在属于偏多的这样一个状况。那另外的话呢，我们刚刚看到的像是柜买指数，那柜买指数更来得更强势一些，那几乎是没有跌到，那它就在处于一个高档高角度这样一个整理，所以也符合了我们最近现在目前的一个资金行情的流动。那最近是属于年底的这个所谓的做账的旺季，
嗯，那在年底的做账旺季来说的时候啊，其实外资这个时间点已经是渐渐去做休假了，嗯，因为他们从感恩节一直休到可能要说耶诞节到 Christmas 到跨年，都是他们的休假期间。对，所以这个时间点的话，大家反而可以关注的是中小型类股为主。也就是内资的部分了，没错。那内资的话，包含了像是投信，嗯，或者比方像是对集团股的作账，嗯，甚或是像是一些主力的这些作账的行情。嗯，所以这个时间点的贵买强于大盘交易指数的一个主要原因，嗯，就是因为这个时间点轮到内资去做挂帅。嗯，所以选股的方向的话，我觉得大家可以从所谓的中小型类股、内资为主的个股去做一个着手。好啊，所以可不可以请仁哥啊，帮我们再明确，先帮我们再回答一件事情好了。我们先看到上一页的这个大盘的部分呢，今天因为收了一个多空交战的十字线，是的，那今天也只有小跌而已，明天有可能会止跌吗？大家最关心的这件事情。好，我觉得从短线上面来说的话，其实你有酝酿止跌的意味了，嗯，然后甚或是说如果从一个波段角度来说的话，我觉得依然是属于一个叫做景气复苏的趋势，是，所以比方说像今天晚上美股，我们刚刚看到电子盘是在，是在往上反弹的，对，所以这也对于明天的台股的往上反弹的行情是可以期待的。好，那再看到下一页呢，柜买指数的部分，您刚刚有讲到呢，有一些族群呢，比如说像集团作账股啦，投信作账股可以留意，那可不可以再帮我们讲一些更细的股票？因为我们今天的标题呢是指哪一些族群呢趁跌的时候就可以赶快买，那大人哥在标股上面尤其是很多标股的基本面大人哥都研究有很多，所以来帮我们讲一下一些类股好吗？好，好，因为其实接下来就是所谓的内资主为主的作账行情，是是。那内资现在目前的一个操作的方向，我们可以看到几个方向哦，就是比方说像电动车，我几乎每次来就要讲一次，而且我几乎电动车很大范围小一点可以吗？好，那电动车来说的话，其实我觉得可以那个在电动车的选股方向，我们留意几个方向哦，像是电动车的上游的那个电池的这个部分，哦，是其一。那另外的话，大家可以留意到最近美骑马、康普聚合这一些，哎，好，来那个思维报名牌啦。然后再来的话呢，对，然后再来的话就是说，像是我们前一阵子有看到一些涨多拉回的个股，像是二极体的族群。那今天大家可以看到，哎，其实今天的德维又在去做上攻涨停板了。那他们这个特色来说的话，就是因为前一波涨多了，然后可是涨多之后呢，拉回守稳之后，然后因为随着趋势成长，所以在这边有机会去做那个上攻转强的这样。方向好，二级体的鹏程、强茂、德维，对，然后另外的话呢，其实我觉得还是一样，从车这边去选，像今天的新唐，大家可以留意一下，其实在投信的买超之下，或者是说当它一个那个线型整理完毕转强的这个过程，那新唐在今天又去做大涨去做反应，所以 MCU 或者像二级体，甚或是像电池上游原料的部分的话，都是车用，大家可以在这个时间点去做留意的。好，那另外的话呢，像是晶圆代工，我觉得依然是属于趋势成长，可是我也常常讲一句话，说你如果买台积电，你买联电其实没有太大的意义，因为就资金的观念来说，它是没有投资的资金的效率的，所以你不妨去选择所谓的受惠到台积电、联电、晶圆代工趋势成长的相关供应链的族群，像是 IP 也好，或者是说呢，其实像是一些先进制程的设备厂，这个都是可以留意的方向的。OK， 好，以上呢是提供给大家来做参考。接下来看到三大法人买卖超的部分，今天外资是买超的哦，三大法人呢合计是买超了43亿，外资买超幅度来到了60亿，投信呢则是买超0.02亿。好，另外来看到外资买些什么？外资今天买的是在盘中的焦点，虽然它今天是下跌，华航、长荣航大跌，但是外资呢是来积极的买进，包含了买进了华航、长荣航、友达、华邦电以及航运股的阳明，而另外呢卖子是卖了富邦金、鸿海、大成钢、台新金以及元大金。投信买些什么呢？投信今天买的是华邦电、友达、台泥以及刚刚呢陈坤仁分析师提到的新唐车用 MCU， 以及买了伟创。伟创呢今天也是有很好的成绩。另外呢卖子是卖了开发金、旺宏、锦硕、华航跟联电，提供大家来做参考。接下来陈坤仁分析师要来教你了，嘿，内行人都懂哦，竞价拍卖可以让你赚到蜜月的价差，等会陈坤仁分析师来教你。我们先稍微休息一下，先进一段广告。请上网搜寻股市热炒店，按赞、订阅、分享，开启小铃铛。哪些股票会涨？哪些股票会跌？独家标股在哪里？股市热炒店告诉你。
赚钱的方法人人都有，有人是做存股，有人是做新股抽签，但是中签率真的太低太低了。那怎么办呢？还有一个是来看到我们今天主题的部分，陈坤仁分析师要来教你竞价拍卖，而且它的张数是没有限制的，让你轻轻松松就可以赚到新股的蜜月价差。有请陈坤仁分析师。大人哥你好。哎，四位好，大家好。好，大人哥赶快来帮我们分享一下这个今天的专题，很多人都很想学，想要赶快来赚钱的蜜月价差。好，因为其实我们在上一集的时候有跟大家提醒过，就是从新贵到上市贵的这个历程啊，其实都是可长可短。是。然后呢，我们上次跟大家教过说，哎，有一些很高胜率的操作的策略。嗯。所以这一次这一集，我们帮大家更着重的在一个叫做是竞价拍卖和所谓的申购中签这边。嗯。那这是属于一个辅导，然后到审查，然后到承销，到挂牌过程之中的承销阶段。好，所以承销的方式有两种，一种是竞价拍卖，一种是申购抽签，这两个是一定都并行的，对不对？是一定要并行的，因为现在目前主管机关对于新股上市柜的这个部分来说的话，有一个叫做是股权要去做充分的分散，所以会用抽签跟竞价拍卖的方式让这个股权去做分散。那到底是抽签好还是拍卖好？我们就要来看一下下一页的说明了。有请仁哥。好，下一页的部分的话，因为其实我们现在目前可以把它分成抽签和竞价拍卖嘛。啊。那因为其实前一阵子我们才刚抽完，就是大家很夯的那个利基店。对。等一下会跟大家做说明。你如果抽中一张利基店，可能明天对，明天会来去做公告。那你很有机会一张可以赚到20000多块哦，还蛮多的股票都有抽签那种那个高价差的抽乐的。OK。可是问题是呢，这些相关的这些那个高价差的抽签，它的中签率是超级无敌低的。那我自己说，我其实都是几乎是每抽必中，每抽必杠。你自己也没有中过啊？几乎没有啊。好好。那但是呢，那个抽签很辛苦，很难中，然后几率很低哦。那我们可以找到另外一个方式，叫做是竞价拍卖。这就容易多了吗？竞价拍卖的话，其实它就可以解决询价圈购，因为之前都是用询价圈购的方式，它那个就是竞价拍卖的话，它可以解决之前的弊端，因为之前都是一些洽特定人，那你如果没有就是没有一些特殊的来源的话，你根本没得抽。可是自从改了叫做是竞价拍卖之后呢，它是用网络去做竞价拍卖的，对，很公平，而且很便利，而且非常具有时效性。是，那一般的我们的这个投资朋友们、散户大众、小资族也都可以来去做参与。那你也可以用一些很高的机会去拿到大部位的这样一个新股，因为不限张数哦。就是说你可以那个拍到大部位，或者说你可以以相对公平的方式去赚取到这个未上市，应该说上市柜之前的新柜转上市的高的价差的部分哦。好，再跟大家来分享的，所以呢，新股在公开承销的时候呢，有申购抽签，也有拍卖两种方式。那我们来看到下一页呢，要来跟大家讲，比如说以利基店跟永业为例了。好，那因为这个是抽签的部分，对，最近最夯的。是的，如果你抽签抽得到那个利基店的话，那你一张大约可以赚24000块，因为它的抽签价是49.88块，那大概是50块左右嘛。对。那你一张抽50000的话，这个时间点的新贵的利基店大约是74块，那如果顺利它是74块去做挂牌上市，你就当天把它卖掉的话，对，你就赚24000块，所以这是那个利基店的部分。可是呢，证交所刚刚今天最新公告了，是，他说因为利基店的申购的张数总共32000多张，然后可是呢，我们目前的市场上面超级无敌踊跃的，总共有105万笔的这样的申购。所以冻结的资金一张算50000块的话，它就冻结的资金有超过500亿的资金在里面。那换算出来的中签率的话是大约3%左右而已。所以这个是几率超级低的这样。而且要再次提醒大家，大人哥是一个账户一个 ID 就只有一张而已，所以这个是一个人中奖率不仅低，而且就只有一张。对，只有一张的这个利基店而已。那永业似乎赚比较多哎。好，那永业这个在我们录影完毕之后，不晓得来不来得及，因为它的申购日的话是在11月26号到30号，那我们录影的时间是29号，然后呢，那个明天就是最后一天了。对，那如果你用98块的，它现在目前的抽签价格去抽，那如果你是顺利中签的话，假设现在目前的股价是188块，对，那你就可以爽赚9万块的这样一个高价差。但是它的张数非常非常少哦。是，那但是祝大家幸运能够中签。好，那我们现在看一下利基店跟永业现在的一个走势，因为利基店呢即将要在12月
六号就要上市了，所以这是它上市之前现在的股价大概一个走势。对，那现在目前的话是74.5块，那个如果以50块跟74块的话，你一张可以赚24000块，如果顺利以这个价格去做上市的话，一张很淡冷慢空。好，下一张是永业，永业呢是12月8号的时候要上市。是，那如果永业98块来去做抽签，现在目前188块，那预计假设如果顺利，它一样挂在这个一百八十八块附近的话你也可以就是一张可以赚到90000块的高价差哦。好啊，永业大家还记得吗？这是我们在股市的炒店帮大家分享过的周末招牌强势股，就在上个礼拜五而已。而当中呢，一直跟大家来好好用力分享永业的就是陈坤仁分析师了，所以我们要请到大人哥亲自来介绍一下永业到底是一支什么样的股票，我们简单讲一下就好了。好，永业的话，他因为他是有做啊，他是做。对，主要是做天线模组。那他现在目前的大客户的话，像是卫星也他有能做，然后另外的话，他有转型到车用。所以现在目前的日本的大车厂的天线的模组的话，都是跟永业拿的。所以我蛮看好永业后续的挂牌的行情。所以是车用电子股的部分，没错的。好，我们来看到下一页的部分了，要来跟大家讲到了新股抽签里面有一些流程，要请大家特别的留意喽。好，那这是新股抽签的部分哦。那抽签的部分，应该大家应该算是还蛮长。去做抽签的，所以你无论用电话或者用网络，你都可以去跟你的开户的券商去做申请。对，然后呢，申购截止日的隔天，他就会去做扣款。所以你必须要备足所谓的抽签的款项，加上20块的手续费和50块的邮资，总共70块的这个交易成本。那他会在抽签完毕之后，那中签你就直接拨股票到你的账上。是，那未中签的话，他就会扣掉那个手续费20块之后就退款。但简单来讲，记得钱要先存进去。对。那个不过呢，要跟大家提醒的是，刚刚思伟有帮大家提到一个重点，就是说可不可以多账户抽签呢？还很抱歉，不行哦。无论你如果在元大、永丰、群益、兆丰开了一堆的户头，你只能找一个地方去做申购抽签。那万一如果这些那个账户都去抽的话，不好意思，那个证交所会视为是无效件，全部一起都要帮你取消掉。OK， 然后至于说如果有那个多少的价差值得抽呢？我觉得老实说啦，就是大赚小赚都是赚。利基店赚2万，然后永业赚9万，但是怎样都是赚啊。对啊，所以那个大赚小赚，那反正你是那个有高价差的，你去拼拼看是 OK 的。那如果是幸运中签的话，什么时候可以去做卖出？其实你在上市柜的当天就可以去做卖出了，无论是第一盘。或者是收盘之前都 OK， 甚至是你要放很久很久很久，你要当他的股东的话都没有关系。但是我要提醒大家说，你该不该卖出？我觉得还是要问一下你自己，你到底是想要赚这个价差，还是想要当他的长期股东？那我自己来说的话，如果我能够抽签抽得到，我宁愿赚价差就走人，因为他就是一个实现获利入袋的这样一个状况。那如果你想要当股东的话，其实你大可以在那个上市之后再去做买超买进就好了。所以这个观念的话，留给你自己。那你要赚价差，你就那个上市第一天就把它卖掉就可以了。了解哈，但因为我们看到下一页哦，新股的抽签中奖几率真的太低了，老师跟仁哥一样都杠估的话，可以怎么办呢？不妨来试试竞价拍卖。好，那竞价拍卖的话，我们刚刚前面有说到的，因为其实之前哦，旧式的那个所谓的询价圈购啊，它几乎都是券商、承销商去洽特定人，对，所以我老实说，那叫做是黑箱作业。如果你有门路的话，你能够拿到询价圈购的股票，就恭喜你，可以赚大钱。可是。在那个所谓的旧式的那个来说的话，其实它有很多很多的黑箱，所以主管机关改善了这个利益良善这个竞价拍卖的这个措施之后啊，它是很有效率的去做提升到竞价拍卖的作业的便利性和时效性。那目前来说的话，竞价拍卖有一些相关的手续费，因为投标的那个处理费大约在500块以内。然后呢，手续费率的话大概在差不多4%到5%左右。目前来说的话，处理费大概收一笔大概400块左右。然后呢，得标手续费大概都要抽到差不多5%左右。那这个时间点你会想说，哦，好贵哦，因为我的最多最多的所谓的抽签大概只要20块50块而已啊。那可是竞拍为什么手续费？竞拍是400块，是。但是我等一下会举一些例子来跟大家说，其实你可以用竞拍拿到一些高价差或者高胜率的这样子一个操作的方式。等一下会跟大家做说明。那另外的话，竞价拍卖有所谓的美国标跟荷兰标。那我快速跟大家说明一下，因为现在目前大多是美国标啦。那美国标就是你标多少拍多少。多
少，你就是用这个价格来去做得标。啊、比如说我标120的话，那你就是实际上的得标价就是120嘛，对不对？没错。那荷兰标呢？嗯，荷兰标来说的话，它是用价高者得的方式。嗯，无论你用120、150、180，只要开出来的标是150的话，你全部都用150来去做得标。哦，嗯、是用这样的一个概念。OK、哦。所以目前来说的话，大多都是美国标，嗯、也就是说你标多少，你就会那个得标价是多少钱。对对对对对， okay, 这样的观念。大人哥，我就有一个问题，抽签一次一张、嗯，对，一个人一张，对。那竞标呢？竞拍卖呢？好，竞价拍卖来说的话，它你可以一次可以拿到比较大部位的张数、嗯，我们等一下会跟大家做说明。来，哦、下一页投影片。好，这是整个流程。是的，那竞价拍卖的流程的话，这张我们就直接让大家去用那个拍照的方式拍回去，赶快截图下来。因为它这个流程来说的话还蛮多的，就是那个它有那个就是有三天的投标日期啊，嗯、会有开标你要注意什么事情啦、啊嗯，你什么时候要付出你的这个相关保证金啦、啊，或像是一些尾款这些部分、嗯，甚至是什么时候会去做扣款，嗯、什么时候会去做上市、嗯，那这个部分的话留给大家，因为我们下一页投影片更重要。好，来，好，我们来看到呢，这是证交所公布的竞价拍卖的公告网页，非常的重要哦，里面有好多的资讯呢，我们赶快请陈坤仁分析师来帮大家做介绍。好，那我们就用证交所的竞价拍卖公告网页跟大家分享一下最近的这两档个股，包含了像是永业和包含了像是利基电，他们的竞价拍卖的状况。嗯，那你会看到这里面很清楚的，像是它有投标跟开始跟结束的日期，就是大概在三天的这个期间之内。嗯，那它会告诉你说这个总竞价拍卖的张数有多少。嗯，比方说像是利基电，它就高达了88000多张去做竞价拍卖。对，然后呢得标一个状况的话，它也会非常明确的告诉你。嗯，比方说那个利基电它的一个得标状况，它的最低的得标价的话是61.89，就是我们红框框的右半部的下方的部分。然后最高的话是88块。那哎，88块还蛮怪的，因为88块其实是一个赔钱的这样子一个竞拍的状况哦。那我们等一下会跟大家说明一下，哎，怎么样能够清楚而且能够聪明的去做一些价格的竞拍。好，然后他也会跟大家提醒说，哦，其实成交价格来说的话，利基电是49.88元。嗯，所以相关的资讯，竞价拍卖的资讯的话，都在这个证交所的公告网页上面，会跟投资们说的清清楚楚。好，到底有多少张会拍卖，然后可以呢来标几张，价格是多少，还有什么时候要上市，所有的消息都是清楚透明公开在证交所的网页上面，大家都可以去查询哦。那接下来呢，我们要来跟大家做下一页的比较了，到底是拍卖好还是抽签好呢？其实各有利弊，我们有请仁哥。好，因为其实那个抽签好还是拍卖好，真的是那个应该说大家都好啦。那因为其实抽签最大的问题就是说，因为真的一个人只能抽一张，而且不一定能够中签，那个中签几率是超低超低的。可是如果你可以顺利中签、幸运中签的话，你就可以那个有可以获取到高额的这样一个高的价差。嗯，好，所以如果是说所谓的抽签的话，我觉得还蛮适合一些小资族，然后适合去抽乐的这样一个操作的方式，试一下自己的手气好不好？然后呢，抽签的方式的话还蛮方便的，你可以用电话啦，用当面啦，甚至用网络的方式去做委托。嗯，那你要记得把你的款项都把它存进去，你就可以去用抽乐的方式去拼看。要先全额存入哦，加上手续费哦。嗯，没错。那如果是以竞价拍卖来说的话，现在目前就只有一种方式，就是一律从网际网络方式，无论你用 App 或用网页的方式，你只能用网络的方式去做投标。嗯，那投标的方式的话，因为其实每一个案件的最低的投标张数其实不太一样，然后最高的话，它都会去做公告，所以你可以依照着公告的这样一个张数去拍你想要拍的这样一个额度跟张数。嗯，那至于价格来说的话，其实都是由承销商去做所谓的底标的公告。嗯，那底标以上都是你可以去做自行去做决定投标的方式的。那当然投标的价格越高，你的得标几率就越高，可是你投标价格越高的话，其实你赚的就越少。嗯，所以这是你必须要去做拿捏的部分。嗯，那有一些比较低标低价的方式的话，哎，或许有一些机会。嗯，所以这个我们等一下会跟大家来做一些相关的说明。嗯，那至于保证金跟所谓的全额的交割款，就足额的这个款项来说的话，你都要在那个当它一个限定的时间去做限定的这样子一个存款这样的动作，去做扣款的动作。嗯，所以那个扣款日会在你的那个投标截止日的隔一天去做所谓的保证金的扣款。嗯，那如果你有得标的话，你就必须要在它的依照它的时间之内的话，去做所谓的足额的这样一个方式去做那个存款存进去，让它可以去做顺利的一个扣款，否则你会被视为无效件没收保证金。
这要跟大家做一个特别的一个说明。好，所以啊，仁哥这一张我们可以直接看到哦，抽签其实就是取决于你的运气，好不好？嗯、而且价格是在你抽签之前，你就会知道你可能会抽，你会抽到什么价格，这是一定就知道的。但竞拍的部分呢，你可以自行决定你要投标的价格，看到你有没有顺利的把它拍卖到喽。当然手续费上面就会比较高一点。但我们要来看到的是呢，在竞拍的当中哦，我们以利基店作为例子，大家会更清楚自己到底应该要出价多少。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因为其实刚开刚利基店刚拍完哦，那因为其实利基店它的得标的一个状况，我们可以跟大家说明一下，它最高有人去用88块去竞拍这个利基店，而且顺利得标了。嗯，那可是有一个问题，叫做是，哎，这个时间点利基店它只有74块啊，对，那为什么用88块去拍？而且你如果换算你去那个所谓的得标价，然后在得标的手续费率是 5% 的话，嗯，其实你不是用88块去得标的哦，你反而是用88乘以1.05，等于你用92.4块才拿到利基店的这样一个部位，一张哦，一张哦。对啊，而且其实你等于是一张是你现亏18400块，嗯，所以我很老实说，这种的状况来说的话，如果你在那个第一天就去做卖出的话，其实你是现亏的这样一个状况的。所以请记得一定要把手续费加进去，哎，没错没错，对。那不过因为其实我觉得后面来我们来再来看一下，就是加权平均得标价大概在63.52来说。的话，其实你可以用63.52，然后用多5%的手续费，大约成本，你取得利基店的成本的话是66.7，对的这个位置来说的话，其实你一张哦，你很有机会在74块来去做开出的话，你一张就可以现赚5300块，获利7%，还蛮多的哦，其实蛮多的哦，因为你如果从这个时间点到利基店12月6号去做上市的话，其实不到几天的时间，你有这样的一个高价差的这样的获利，而且这是一张你可以赚5300块，你如果拍10张的话，你就可以赚到50000块。嗯，那你刚刚说抽签，你最多就是赚24000块而已啊，而且几率还不知道那个在只有3%而已啊。嗯，所以你如果可以运用这个竞拍的这个方式，你用加权平均得标得在63.5这个地方来说的话，其实你一张就可以赚5300块。是，那你100张的话，哎，你可以赚50几万，哎，其实还蛮多的哦。OK， 所以这就是为什么竞拍迷人的地方，原因就是因为哎，我可以用我心目中可以拍到的价钱，然后去拿到我想要的部位，想要的成本，而且可以顺利可以拿到比所谓的抽签更高的那个得标的这样一个几率，而且有更高的这样一个价差可以赚，而且顺利得标的话，张数多，获利就会来的更多了。是的，那当然呢，也有人很幸运的用这种所谓的最低得标价，比如说像61.89得标的话，加上手续费呢，就会是65元一张，就现赚7000块，获利9%。是，那这到底该怎么定呢？我们来看到下一页的部分，陈坤仁分析师来帮你做了一个整理。好，那我们就问题回来到说，哎，那如果我要参加所谓的竞价拍卖了，那怎么样的标价来说的话，才是一个合理而且有，也就是有高胜率的这样一个竞价的方式？嗯，那我们来看几个方向哦。比方说，哎，有一种方式说，哎，我如果要用所谓的高价去做所谓的抢标的话，那就是说，哦，那我用高一点的价钱去拍嘛。比方说，如果利基店来说的话，我如果用差不多接近70块去拍，对，然后去换算5%的这样一个手续费，5%的费率来说的话，哎，或许我可以拿到这样一个大部位。嗯，可问题是，我如果用高价去做抢拍的时候啊，其实对我来说未必有利。嗯，因为表示说我中间可以赚的价差变少了。对，好，所以在这样状况来说的话，除非我是所谓的势在必得，或者是说我想要在新贵的时候拿到大部位的主力的话，我才会用所谓的高价去做抢标的这样一个动作。那一般投资人其实没有必要，你没有必要用高价去跟人家去拍那种高高的价钱，然后去拼那个上市的行情。嗯，好，那可是我们可以用一个叫做是合理的这样子一个竞拍的这个价格。嗯，那什么样叫做合理呢？所以就合理的这个价格来说的话，其实就预估我们可以说个所谓的挂牌价了，或者新贵价，然后去扣掉所谓的成本之后，然后再去抓5%到10%去当做我的一个潜在报酬。嗯，那甚或是说我可以去做分多笔的方式去做下标。嗯，可是有一个问题是说，我每一笔都要400块的处理费。对，所以大家可以用这样的方式，用所谓的竞拍价，
也就是所谓的目前的新柜价，然后扣掉 5% 的那个成本，然后再往下扣大概5-10%，去用这样的方式去做这样一个竞拍的这个价格，那它就会是一个相对合理的这样子一个潜在报酬可以去做拿捏。所以一定要先把 5% 的手续费先扣掉，然后同时呢还要再想说，哎，你想要获利多少，大约说在5%-10%，它是一个潜在的报酬获利的部分。嗯，是的，那那个就还是大家还是要预估一下说，哎，我那个到时候那个挂牌的那一天它的价格是多少，然后往下去抓，然后就往下去抓，然后你就可以得到一个所谓合理的标价了。 OK， 好，那芭乐价又是什么，怎么可爱啊？我觉得芭乐价未必会不会拍得到哦。那一般来说的话，因为如果当所谓的竞价拍卖的张数很多，或者是说那个比较冷门的标的，甚或是冷门的行情的时候啊，你可以试试看这个芭乐价的部分，你可以用预估的这个所谓的挂牌价是多少，然后往下抓 5%，然后再往下再抓个15%甚至20%以下，那你可以用这个价格价钱去拍到那个拍到的话，你就是顺利去那个高价差的这样一个部分。所以那个当然拍不到，就是你损失那个处理费400块。可是如果拍到的话，你就可以拍到可以赚很大。所以为什么我把它定调叫做是芭乐价的原因，就是因为我可以抓那个很大很大的那个获利的空间啊，顺利拍到。就中了嘛，没拍到的话，就顶多损失400块而已。好，所以这是芭乐价的概念。OK， 新股的竞价拍卖哦，可以让你呢开心的赚到这所谓的蜜月价差，但是这当中的定价是有 mega 的哦，请大家呢可以锁定这一页，陈坤仁分析师特地帮大家整理出来的内容来做一个参考。好，如果你喜欢大人哥的话呢，在大人哥的荧幕上面呢有他的 Lite 跟 Telegram， 大人哥呢有更多的标股讯息，还有更多的教学单元的内容都在。在他的 Lite 跟 Telegram 当中，大家可以呢赶快的加入，跟仁哥呢有更多的互动跟交流。同时，如果你喜欢股市的炒店的话，周一到周五的晚上9:30，我们都在 YouTube 上面首播。非常欢迎大家帮我们按赞、订阅、分享以及开启小铃铛。我们在今天节目当中也非常谢谢陈坤仁分析师，谢谢仁哥，谢谢，谢谢，拜拜。